这样影响别人好不好？影响谁啊？先坐回去。坐下。全部坐下。回去坐。别往前挤了，飞机还没停呢。越早起，他停了之后的好不好？这样往前跑，保证自己的安全，好不好？先回去坐一下哈。因为你往前挤呀，姐姐。来，后面往前挤。后面别推了。不要往前挤，这样反而后退。受伤了，你们这样我真的报警了。先不要是你们自己的摔了啊，你们受伤了都是你们自己的。往后走。别都给我放下，往后退。大家手机放下，往后退。安全。